家好，欢迎收看时尚说生活，每天分享实用的生活小妙招。现在呢已经是春季了，早晚温差很大，这种天气呢很容易引起感冒咳嗽，不光是小孩，许多大人也是，特别让人烦恼。今天小象给大家分享一个小偏方，对治疗和预防感冒有很好的效果，大人小孩都可以食用。下面跟我一起来看看吧。我们先准备几瓣去了皮的大蒜，1粒大块的黄冰糖。接着呢，我们把大蒜给它切碎，我们把切好的大蒜呢静置10分钟左右，这样可以让大蒜中的蒜氨酸和蒜酶在空气中充分的产生大蒜素，而大蒜素呢具有很强的消灭病菌和杀菌的作用。现在时间到了，我们把大蒜和冰糖一起放在这个小碗里，然后再加上2/3碗的清水，现在呢，我们就可以下锅去蒸了。蒸的时候，这里大家要注意，我们需要在碗上扣一个盘子，这样呢是为了防止我们锅盖上的水滴到碗里面。然后我们开大火，等水烧开。烧开以后呢，我们改小火蒸10到15分钟。蒸到大蒜水发白就可以啦。我们等水温合适的时候就可以喝蒸好的大蒜水了。大蒜呢可以不用吃，喝了就不咳嗽了，效果非常的不错。而且呢，这个方法每次都很管用，现煮现喝，非常的方便。中医认为呢，大蒜性温，入肺经，有止咳、杀菌、驱虫的功效，可预防流行性感冒、流行性脑肌髓膜炎。而冰糖呢，有止咳化痰的功效。大蒜加冰糖会增强止咳效果。怎么样？这个治疗和预防感冒咳嗽的小偏方，大家学会了吗？需要的时候可以在家里试一试，方法也是很简单的。觉得不错的话，就赶紧转发分享给身边的家人朋友吧，让更多的人学到用到。喜欢的话就点赞加关注，祝大家生活愉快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